没那肥肉坠着，他不得上天呢？他可不咋的，一天不抖了，浑身掉毛。妈，俺家我还又回来了。老高，你看这大白叶子好不好？你瞅这嘚瑟。你说谁呢？说谁嘚瑟呢？我们就胖点呗，也没吃你家大米。听见了，快走吧！我今天还真就不信了呢，我看不住你俩这嘴。妈，你这咋的了？吵吵把火的。哎，你别管了，你把那马扎子给我拿过来。妈，你这干啥去啊？哎，老娘们的事儿你少管，做你的饭得了。